大家好呀，我是小蛙，今天我们继续来玩 MC 大战僵尸，大家记得给我来一波笑颜哦。这次的关卡有点特殊了，就相当于雨中种植物，再加上打地鼠，这两个玩法加在了一起。我们需要在打雷的时候打到对面的幽灵，还要注意不要打到自己这边好的幽灵，这可就有点考验你的眼力了呀。现在看我操作就行了呀。我这边的操作还行吧，不过最后还是丢了一辆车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这次又获得一个新植物，应该就像樱桃炸弹一样，我们就去下一个关卡来试试吧。这次我们终于可以买第七个格子了，这需要这么一点绿宝石吗？哼，现在我的绿宝石可有四位数了，直接买下，一点都不带心疼的我。对面还出现了一个新僵尸木乃伊，现在还看不到这个僵尸的信息，不知道他有啥能力，等一下在关卡里面应该就可以看到了。这个木乃伊在倒下之后，它会在原地产生一片紫色的烟火，好像还会对我们的植物造成伤害。这个僵尸有点小强呀，不过没关系，根本就拿不倒我们。成功通关，又获得了一个新的植物，像是一个南瓜头，会对面前造成火焰伤害，不过要消耗植物。这个是 BT 版里面的复仇菇吗？再看看这个木乃伊的属性，它的这个烟雾居然还会给僵尸回血，这个也太强了吧。